每一个来到我们生命中的人，我们都应该想到如何成就他。这样啊，你的悲心起来了，你的能力也起来了。在那一年当中，学生刚好发现那个小鸟，因为山区很多鸟类，玻璃又是透明的，很多小鸟快速飞下来就撞上那个玻璃，当场就撞死了。学生看到撞死的鸟，就会双手捧着，拿给我，把这个鸟接过来啊，还是热的，还是热的。我赶快开始助念，帮他助念，然后把念佛机放下去。有时候我必须上课了，我去上课，念佛机继续帮他放好。念了几个小时以后，他的体温都退掉了，神识离开了。在快速当中撞死的动物身上都很僵硬，因为它惊恐。你慢慢助念完，它就放松，跟人一模一样。后来我再亲自把它埋葬。当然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往生但是最起码他神识脱离的时候是比较安详自在，应该不会堕恶道去才对。这些圣者的教诲要在当下用，你就会法喜充满，你就不会执着一定要来念佛，每天一定要念几千声佛号才叫修行，一定要念几部经才叫有功夫。当然一开始多念佛，功夫才提得起来，但是不可执着了这个手段，而忽略了修行最重要的是修心，是修起心动念。好，又有一次，我在睡觉的时候，有一只蚊子来咬我。诸位朋友，蚊子咬你要怎么样？要广修供养。你请人家吃饭要人家吃得痛快。不要一边请人家吃饭一边说你吃好呗，哇，人家吃得很有压力，就好像咬你一下你就跪起来，他又找另外一个地方你很烦，他也很辛苦，是不是？好，你假如很慷慨他就一次吃完，然后就非常悠闲，然后又飞不快，因为肚子很大。就这样咚咚咚咚咚，然后就停在墙壁上。但是他在他在咬我的时候，我就开始观想。我说蚊子你不要愚痴啦，你本来有智慧德相，现在堕落成蚊子，要改过迁善，要舍掉这个畜生身。求生西方极乐世界。你看我们念48大愿都是念所有冤非卵动之类，来生我刹受我法化。那阿弥陀佛时时也念着这些三途众生能够受他法化。那这个蚊子来咬你是跟你什么有缘那你也要受你法化，你也要劝他，要给他讲道理讲完以后，我就念佛，观想佛光照他。后来他停在墙壁上，他很满意我也很好睡觉，就睡了。隔天醒过来一看，他还停在那里。
第二天再看，他还是停在那里。第三天呢，我有点好奇，走近了，如如不动，没反应。我稍微动了他一下，他已经死了，而且是吊在墙壁上死的。当然，我也不知道他去哪里了。不过今天问到这里，我跟他打个招呼。假如他已经往生西方了，请给我托一下梦。慈悲心在哪里修啊？不止对人的时候，对一切人、一切众生。